打呼噜可不是人类的专利，不少成了精的外星人打起呼噜来同样惊天动地，而且非常有节奏。有的睡得太死了，真怕他们一口气上不来呀。无聊的铲屎官看见了，肯定忍不住要整蛊一下，动起了坏心思。打呼噜非常有特色的狗子也不在少数，简直太逗了。快乐就像飞在天空中的风筝，只要你愿意，快乐就会随时围绕着你，高兴就好，没什么大不了。